好，各位呢，你先找一下哈，在你盒子里面有一个正方形的，有没有？有一个正方形的。对对对对对，应该放在第二层，放在第二层，你会找到一块这个。第二层吧，对不对？好，你把它打开，应该都放在第二层。那你把它翻过来之后，开始之前你翻过来之后，有没有发现后面有个贴纸？我的这个是没有的，你们的应该有。有没有？那你还会找到一条这个连接线，电源线，有没有一个白色的电源线？有哈，所以你可以先把它接进去，在我们的后面这边。后面这边。哎，来。接哪里？电脑。哎，你知道要接哪里吗？哈。USB， 你说我会插不进去的，不要硬干哦。这样了解吗？哎，反正 USB 的，对，那你电源通了之后呢，它会先闪红灯，闪一段时间之后，红灯会消失。来，你看一下，你看老师的，来，你看老师这边的，我把它拔开，你看哦。先闪红灯。对，刚开始有没有先闪红灯？闪几下之后，如果它有连上我们这边的无线网路。这个红灯会自动消失，变绿灯之后有没有自动消失的？可是我的是停下来没有闪。你们的？我们是停下来。都维持是红灯吗？哎，一直停红灯。哦。没有，没有，哦，那我要检查一下咯。好，现在大家都已经 OK 了哈，所以你确定我们的这个，哎，前面这个是？没有灯号的，表示你已经连上我们的这边 WiFi 了。那我们呢，就继续往下看一下，这个 Smart 呢，总共上面有哪些东西哈、哦？在这边。熟悉哦。对，你可以先了解一下。我跟你讲，这不会考试，也不用背，因为待会也有答案，好吗？啊，也有怎么接，上面都有哈、哦。但是你可以先了解，就是我们这个呢 ，Smart 上面呢，它目前呢有几个，第一个。它上面就有一个三色的灯，这里有一个三色的灯，然后右手边你可以注意到我们右手边有没有一个小小的比较长方形一点的，刚刚讲这个三色灯是比较正方形，有没有？右手边有没有一个里面有那个像这样纹路的那个，就是我们讲的光敏电阻，在测什么光线的强度的，好，测光线强度。那另外呢，你往下走有没有看到下面有一个按钮的开关？在你插电源的旁边有没有一个按钮开关？对，所以它内建就有这三个，好，有这三个感应器在上面，感应器在上面哦。那另外呢，我们呢右手边啊左手边是不是都有一些脚位？有没有那些洞，对不对？那些待会是给我们要插那些电线的，好，插电线的脚位，这样有没有大致上了解了？好的，那我们往下看哦。这个部分呢，每一个人你把你的这个 smart 翻过来之后，你会发现后面有没有一个号码？有。有没有注意到？但是要注意一下哦，大小写不一样哦。这个号码是它连上。对。现在各位拿到的版本应该都是四个号码。来看一下。有没有谁不是四个号码的？有没有发现都是四个号码？但是呢，现在新版本的这个 Smart 会有几位数？二、四、六、八，会有八位数。因为像我这个比较新的，我的号码就比较长一点，好的号码就比较长。这样了解的哈。所以等一下呢，那个就是你那一台装置的名字，好，这台装置的名字。所以呢，你必须要把那个装置要记住，你才有办法控制它，才有办法控制它。当然。如果你不小心用了别人的，别人就会跟着你的指令做。别人会连不进去，然后。哎，这样了解了哈，所以那个装置的名字要注意一下哦。好，那么初始化的部分，这个网络上其实在 Webduino 的官方网站都有很详细的说明，我们就先不用介绍哈，就你知道说有这样东西。那在网页上呢，在这一块。这个是 Webduino 官方网站，你可以看到它有很多的这个教学范例，也没有 Smart 专区的，这里面
就很多的应用，很多应用。所以其实如果你想要了解一下，你看这边点进去，我们往下走一下，这边都会讲得很清楚，然后呢也会有什么范例解析，然后还可以偷看答案，有没有？这样了解吗？因为这个还没有，这有一个完整程式嘛，有没有？你就可以点开就可以进去，所以你不用担心不会做，这个不会很难的。那么这样大家都了解了之后，硬体的部分对不对？接下来要认识一下，你们之前有没有用过叫做 Scratch？ 好像有，对不对？是不是积木式的？我们这边也是哦，所以我现在就来跟大家介绍一下，你就会发现哦，原来怎么似曾相似的感觉，好简单，好、哦。